你就是个专门骗老人的骗子！我再也不找你修东西了。这鬼天气真是要了老命了。喂，哪位？金师傅啊，我是3号楼的张桂兰，我家空调坏了，不制冷了，你能过来看看吗？行，张阿姨，我现在在5号楼修冰箱，大概20分钟到你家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在家等你。金师傅人实在，收费也便宜，从来不会乱要钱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小区里总有人说金师傅老了，技术不行了，还说他偷偷换旧零件坑人。张阿姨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点儿。没事没事，快进来吧，外面太热了。金师傅，你腰又疼了？老毛病了，没事儿。室内机转，外机也转，就是不制冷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就是这样。张阿姨，没大事，就是启动电容坏了，小零件。电容什么电容？就是给压缩机提供启动动力的一个小零件坏了，换一个5块钱，加上上门费30块，总共80块钱，10分钟就能修好。80块钱，这么便宜？您好，请问是张桂莲阿姨家吗？我是家电维修平台的李师傅，您刚才在我们平台下单了空调维修，对吧？我没下单啊，可能是您儿子帮您下的吧。我们平台现在有活动，新用户首单立减50元，而且我们是全国连锁的，有质保，修坏了包赔。阿姨，您怎么找这种野路子师傅啊？什么野路子？金师傅在我们小区修了10几年家电了。10几年？阿姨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？家电技术更新换代这么快，他那老技术早就过时了。而且这种没有资质的个人师傅用的都是3无零件，修坏了您都没地方找去。我们平台持证上岗，用的都是原厂零件，质保1年。阿姨，您这空调问题大了啊！什么问题？压缩机烧了。压缩机？那怎么办啊？只能换全新的压缩机，材料费2800，加上人工费200，总共3000块钱，保用3年。我的退休金才2500块钱，这一下就要花掉1个多月的工资。金师傅，他说压缩机烧了，你刚才怎么说只是电容坏了？张阿姨，压缩机根本没坏，你听，外机的风扇在转，而且我刚才测了压缩机的电阻，3个电阻的电阻值都正常，说明压缩机是好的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阿姨，他就是想糊弄你。电容坏了和压缩机坏了的症状能一样吗？他就是想先收你80块钱，随便给你弄一下，过几天空调又坏了，再找你要更多的钱。这种套路我见多了。我没有糊弄你，张阿姨，我在国营家电厂干了10年，退休后又在社区修了8年家电，我修过的空调没有1万也有8000。压缩机坏没坏，我一听就知道，你的压缩机绝对是好的，只是电容坏了。行了行了，金师傅，我以前还觉得你是个老实人，没想到你这么黑心。人家专业师傅说压缩机坏了，你却说只是电容坏了，你不就是想骗我的钱吗？我这么大年纪了，你也忍心骗？张阿姨，我真的没有骗你。你还说，我算是看透你了，你就是个骗子。以后我们家的家电坏了，再也不找你修了。你赶紧走，我不想再看到你。张阿姨，我把话放这儿，你的压缩机绝对没坏，就是那个5块钱的启动电容坏了。你要是愿意花这个冤枉钱，我也没办法。阿姨，你看，被我说中了吧？他就是个骗子。是啊是啊，幸亏你来了，不然我就被他骗了。李师傅，那你赶紧帮我换压缩机吧。好嘞，阿姨，您放心，我肯定给您换最好的原厂压缩机。阿姨，你看，这就是坏了的压缩机，都烧黑了。哎呀，真是烧得这么严重啊！是啊，阿姨，幸亏您发现的早，不然要是继续用，可能会引起火灾的。那多亏了你啊，李师傅。没事，阿姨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好了，阿姨，修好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李师傅，给你钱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不客气，阿姨，以后家电坏了还找我们平台，我们24小时上门服务。他还得谢谢咱呢，这一单就能拿到1500块钱的提成，比干1个星期的活赚的都多。还是大平台靠谱啊，虽然贵了点儿，但放心，什么老工程师，我看就是个老骗子，以后再也不找今朝修东西了。48度的高温，这也太离谱了吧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又坏了？这怎么可能啊？我花了3000块钱换的全新原厂压缩机，怎么才用了3天就坏了？我花了3000块钱换的全新原厂压缩机，怎么才用了3天就坏了？喂，谁啊？我是张桂兰。3天前你给我家换的空调压缩机，现在又坏了。又坏了？不可能吧！我给你换的可是全新的原厂压缩机，保用3年的。真的坏了，跟上次一样，外机转就是不制冷。你赶紧过来看看吧。现在都晚上8点了，我都下班了，跟朋友在外面吃饭呢。可是李师傅，今天气温这么高啊，没有空调我根本睡不着觉，我还有高血压，这么热的天我会出事的。行了，别嚷嚷了，我明天早上过去给你看看。不行啊，李师傅，我等不到明天，你现在就过来吧，求求你了。真麻烦。行吧，我现在过去，不过晚上上班要收加急费200块钱。200块？200块，200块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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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00
这么贵呀？爱修不修，不修拉倒；爱修不修，不修拉倒。行，200就200，你赶紧过来吧。全新的压缩机怎么可能才用3天就坏了？难道真的像今朝说的那样，压缩机根本就没坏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今朝就是个骗子，一心想骗我的钱。李师傅是大平台金牌师傅，绝对不可能欺骗我。催什么催啊？大晚上的不让人安生。李师傅，你可来了，快帮我看看空调怎么回事儿。阿姨，大事不好了！怎么了？是不是压缩机又坏了？压缩机没坏，但是主板烧了。主板怎么会烧了呢？肯定是之前压缩机坏了的时候电流过大，把主板也烧坏了。我当时就跟你说过，压缩机坏了不能拖，一拖就会烧坏其他零件。你看现在应验了吧？那怎么办啊？那怎么办啊？只能换主板，全新的原厂主板，材料费1800，加上人工费200，总共2000块钱。今天晚上就能给你换好。2000块！李师傅，我前天才给了你3000块钱啊！我现在身上1分钱都没有了，我儿子这个月的生活费还没打过来呢。没钱那我也没办法，主板不换，空调就彻底报废了。你要是不换，我就走了。别，李师傅，你别走！李师傅，你行好，先帮我把空调修好，行不行？等我儿子明天打钱过来，我立刻就给你。我一个老太太还能骗你不成？不行，我们平台有规定，必须先交钱再干活，没钱免谈。可是我真的没有钱啊！我一个月退休金才2500块，可是我真的没有钱啊！我一个月退休金才2500块，前天才给了你3000，那是我攒了半年的养老钱啊！滚开，跟我没碰我！李师傅，你别走！装什么装啊？想碰瓷儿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没用。真是造孽！老伴儿走得早，本以为老了能享享清福，没想到却被人骗走了半年养老钱。这么热的天，我该怎么熬过去？喂，妈，怎么了？妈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小，妈真的被骗了。妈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慢慢说，别着急。妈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慢慢说，别着急。一开始金师傅上门修空调，只跟我要80块维修费。我当时听信别人闲话，不分青红皂白，把人家好心老师傅一顿骂，还把人给赶走了。我就知道您当初做错了，然后呢？后来那个平台李师傅上门，张口就要3000块换压缩机，我傻乎乎的还以为遇上靠谱师傅，老老实实把攒了半年的养老钱都给了他。果然是套路。后来是不是又出问题了？才过3天，空调又彻底坏了。我再找李师傅，他又改口要2000块换主板，我拿不出钱，苦苦哀求他先修好。他不仅不答应，还一把把我推倒在地。这个王八蛋居然敢骗我妈！妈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我没事，就是头撞了一下，有点晕。小，妈对不起，把你给我的钱都被骗走了。小，妈对不起，把你给我的钱都被骗走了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钱没了可以再赚，人没事就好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马上订机票回去。别，小，你工作那么忙，不用回来。我就是心里难受，想跟你说说。妈，你听我说，那个李军就是个骗子，你千万别给他钱，也别再找他修空调了。那怎么办啊？现在空调坏了，这么热的天，我根本睡不着觉。你再找找金师傅试试。金师傅？可是我之前把他骂得那么难听，还把他赶走了，他肯定不会再帮我了。妈，今儿师傅在我们小区修了10几年家电，人品怎么样？大家心里都动数。今儿师傅在我们小区修了10几年家电，人品怎么样？大家心里都动数。他不是那种记仇的人，而且我觉得他当初说的是对的，空调根本就不是压缩机坏了，就是电容的小问题。可是，妈，没有可是了，现在只有金师傅能帮你，你赶紧给他打电话跟他道个歉，他肯定会过来的。我马上要飞北京出差，手机可能会关机，等我出差回来我就去找那个平台算账，一定把被骗的钱给你要回来。好吧，打还是不打？拨通了该如何开口道歉？金师傅会不会笑话我？喂，张阿姨。又坏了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怎么了？空调又坏了。李军说主板烧了，要2000块钱换主板，我没有钱，他还把我推倒在地上。李军说主板烧了，要2000块钱换主板，我没有钱，他还把我推倒在地上。金师傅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该骂你是骗子，不该把你赶走，我真的对不起你。求求你过来帮我看看空调好不好？我给你钱，你要多少我都给你，只求你帮我修好。你在家等着，我现在过去。谢谢你，金师傅，太谢谢你了。金师傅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没什么，一个老客户家里空调坏了，我过去看看。可是金师傅，这3台中央空调还没完全修好呢。没事，问题已经找到了，就是传感器的问题。我把更换方法告诉你。
你让工人照着换就行，按照这个步骤来，绝对不会出问题。有什么事儿，明天再给我打电话。好的好的，谢谢金师傅。这3台进口温空调坏了3天，请来多位师傅都束手无策，厂家直言要换主板，足需要10万块。请来多位师傅都束手无策，厂家直言要换主板，足需要10万块。没想到金师傅到场仅1小时就查出只是传感器故障，更换配件全部算下来才2000块钱。对了，维修费我明天再过来结。金师傅，我开车送你吧。不用了，我骑电动车就行。快！金师傅，你可来了。金师傅，你先喝口水歇一会儿。不用，先看空调。公共端和运行端电阻 1.2 欧姆，公共端和启动端电阻 1.5 欧姆，运行端和启动端电阻 2.7 欧姆，运行端和启动端电阻 2.7 欧姆。3个网座电阻值完全正常，压缩机一点问题都没有。那个李军只会装模作样，我当初偏偏轻信骗子，反倒把真心帮忙的好人狠狠骂走了。找到了，张阿姨，你看这里，这里原本装着启动电容，就是我上次和你说的5块钱小零件，现在已经不见了。不见了？怎么会不见了呢？李师傅明明说他给我换了全新的压缩机啊！他根本就没有换过压缩机，你看，就是这么个小物件，跟大拇指大小差不多，市面店里卖5块钱一个，批发价只要3块钱。想来是上次李军上门的时候，趁着你不留意，偷偷把家里原本坏掉的启动电人拔走藏起来了，然后他假装给你更换压缩机，实则只是装上这个便宜电容。这3天空调能正常使用，全靠这5块钱的小零件撑着。可能今天他上门又悄悄把电容拔走，空调自然立刻就彻底坏掉了。什么？原来一切都和金师傅说的一模一样，压缩机从头到尾都没有损坏，我足花3000块养老钱，到头来只换了一个5块钱的启动电容，他还故意偷偷拔掉配件，转头又要2000块，谎称更换主板。这李军哪里是维修啊，这简直就是明抢！我怎么这么傻呀？那是我攒了半年的养老钱啊，平日里1分钱都舍不得花，就这么平白无故被他骗走了。当初我还不分青红皂白骂你是骗子，金师傅，我真的对不起你，我实在太糊涂了。金师傅，我真对不住你，当初那般对你，你还愿意赶来帮我，你真是实打实的大好人。那李军根本就不是人。别挂，开谜题。老东西，想好了没有？2000块钱到底给不给？不给的话，我明天就直接把你家空调拆走。李军，你是谁？张桂兰呢？让他接电话。我是金钊。金钊？哪个金钊？就是3天前被你污蔑成野路子骗子，还被张阿姨赶走的修家电师傅。哦，原来是你呀！我告诉你，别多管闲事，不然有你好果子吃。我多管闲事？李军，我问你，张阿姨家的空调到底是什么问题？主板烧了啊！我早就跟他说过了，换主板2000块，少1分都不行。主板烧了，可我刚刚用万月表测出主板输出电压220伏，一切完好无损，还发现空调启动电容凭空消失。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空调启动电容凭空消失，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什么电容不见了？我根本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3天前是不是你趁着张阿姨不备，偷偷拔掉原本损坏的启动电容，假意更换全新压缩机，硬生生骗走她3000块钱？今天夜里你又悄悄拔走装好的电容，谎称空调主板烧坏，张口就要2000块更换主板，区5块钱的小电容，你前后合计要骗老人家5000块。你的良心真的安稳吗？你纯属血口喷人，你空口无凭，拿得出证据吗？再敢乱说话，我直接告你恶意诽谤。证据？我当然有证据。第一，我刚刚检测过，压缩机和主板全都完好正常，唯独少了启动电容。第二，你刚才谎称主板烧坏要2000块更换，现如今我把电容装好，空调已经正常运转起来，你要不要听听运转的声音？那又怎么样？就算电容没事，压缩机也是我亲手换的，他给我3000块本来就理所应当。李军，撒谎之前好歹斟酌一下说辞吧。正规原厂1.5泵空调柱最少35公斤，换压缩机需要放氟、拆铜管、拆固定螺丝、吊装新压缩机、抽真空、加氟，整套流程顺利做完最少也要2个小时。3天前你在张阿姨家中从头到尾逗留时长还不到20分钟，你倒是说说，20分钟之内你要如何完成更换35公斤重压缩机的全套工序？难不成你会飞天遁地，还是精通魔术变化？我本身手脚麻利，速度快，这也不行吗？那我再问你，你所谓换下来的旧压缩机去哪儿了？按照维修平台行业规矩，更换下来的旧配件理应交由客户自行保管。你口中那个烧坏报废的压缩机，你交到张阿姨手上了吗？怎么不说话了？李军，我明确告诉你，我不光是普通家电维修师傅，更是市里家电行业协会特聘的行业义务监督员。你的所作所为已经涉嫌诈借，我已经录好了通话录音，空调正常运转的现场证据也全部拍照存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半个小时之内把骗走张阿姨的3000块钱全额退回，再当面给张阿姨自揭诚恳道歉。第二，诈借金额超3000元，已经达到刑事立案标准，道歉还是坐牢？千万别举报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金师傅，原来你不仅技术好，你还是监督员啊。
2026年7月22日，和平里小区3道钢源被维修人员拔电容插片，更换启动电容1个，收费35元。赵哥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这是3000块钱，我一分不少全都给张阿姨，求求你千万别举报我。若不是金师傅出手帮忙，我这3000块养老钱就彻底被骗走了。钱还给张阿姨了？还了，一分都没少，全都还清了。知道错了，知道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再也不做坑人的事了。起来吧，这次我暂且不举报你，但你的所作所为我会如实通报市家电行业协会，往后你再也不能在本地做家电维修这一行，日后若是再让我发现你坑骗百姓，谢谢超哥，太谢谢您了。金师傅，大恩不言谢，要不是你出手相助，我今天真的不知如何是好。这500块钱你务必收下，虽说不多，但都是我的真心，你不收我心里实在过意不去。不用，我只收自己该收的费30块。不用，我只收自己该收的费30块，电容试疗费5块，一共35块，多1分我都不会收。金师傅，这怎么行啊？你大半夜特意赶来帮我修好空调，还帮我追回被骗走的3000块钱，怎么能只收35块？我实在太过意不去了。我说了不用，张阿姨，我做这一行自有我的规矩，倘若我收下这份额外酬劳，那我和坑蒙拐骗的李军又有什么区别？可是没有可是，这是找你的钱，你刚才给了我100，找你65块。金师傅，你真是个大好人，天底下再也找到你这般实在正直的人了。我算不上什么好人，我只是一名普通修家电的钱，能修好绝不乱换配件，不坑蒙不欺诈，踏踏实实做事，对得起自己良心就足够。空调我已经帮你调好，设定26度，既舒适又最省电，给你换上的都是优质启动电容，正常使用至少能用5年，往后千万别再轻信那些不靠谱维修人员。天色不早，我就先走了。金师傅，你先等一等，咸鸭蛋，这里都是我自家腌制好的腊肉，不值什么钱财，你带回去尝尝鲜。这你可不能再拒绝了，不然我真的要生气了。好吧，谢谢你张阿姨。谢什么啊？该说谢谢的人是我。金师傅，路上慢点，注意安全。师傅说的对，手艺人，手艺是根，良心是本，根不能歪，本不能丢。回来了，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晚？饭菜我都热3遍了。有点事耽误了。怎么了？又遇到什么麻烦事儿了？你呀你，我就说你是个老顽固，人家好心给你500块辛苦费，你收下就好。你在外奔波一整天，累得直不起腰，多拿点钱理所应当。当初人家还误会冤枉你，还主动出手帮忙，纯粹是自己找罪受。话不能这么说，他也是无辜被骗子坑害的老人家，着实不容易，怪可怜的。再说我要是收下那500块钱，我心里始终踏实不下来。我做了一辈子家电维修行当，从来不多拿顾客半分钱财，这份做人做事的规矩万万不能打破。好，就你最讲道理，你说什么都是对的。那个骗人的李军，你就这么轻易放过他了？放过他？他骗走张阿姨3000块血汗钱，还狠心将老人推倒在地，险些酿成意外。我绝不可能轻易放过他。我早已把他所有违规恶行上报市家电行业协会，往后他再也无法在本地从事家电维修行业，而且这事并非只是个人的过错，归根的垫底是他们整个接单平台的问题。平台？李军跟我说过，他们平台底薪只有800块，收入全靠更换配件拿提成，提成比例高达50%。这般薪酬制度之下，难免有人小病大休，借机坑骗百姓钱财。我若是视而不见，往后还会有更多普通人惨遭蒙骗。那你是打算举报整个平台？对，明天一早我就去市场监管局，把手里全部证据全都上交。不光要让平台接受罚款处罚，更要勒令彻底整改，绝不能任由他们继续坑害普通百姓。可是这种大型接单平台背后都有人脉势力，你只是寻常百姓，哪里斗得过他们？万一事后遭到报复，可如何是好？攻城不必在我，攻城必定有我。我这一把年纪，根本不怕什么报复，他们真敢上门找麻烦，我正好一并送去派出所依法处置。况且我从来不是孤身一人，市场监管部门定会秉公处理，支持我。自古邪不压正，我绝不相信他们能够一手遮天。好吧，我支持你，明天一早我陪着你一起去。不用，你在家歇着吧，我自己去就行。这点小事难不倒我。时候不早了，快去睡觉吧。喂，哪位？请问是金钊先生吗？我是家电维修平台的区域经理，我叫赵伟。找我有事吗？金先生，昨天李军和平台管理不到位，给您和老人家添了麻烦，我特地向您致歉。道歉就不必了。若是真心觉愧疚，就好好整顿平台风，也在让更多老百姓上当受骗。理应如此照做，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严肃处理。金钊先生，我知道您是市家电行业协会的义务监督员，李军这种害群之马我们已经开除了，往后绝不会再出现同类事情。您能否高抬贵手，别把这件事举报到市场监管局？高抬贵手？你知道吗？张阿姨家里空调坏了，迟迟没法用，大热天里高血压突发，差点就闹出性命危险。她辛苦攒了半年的养老积蓄，平白无故被你们平台师傅骗走3000块，如今你反倒来让我高抬贵手？那些被你们坑害过的普通百姓，又有谁来对他们手下留情？您千万别动气，千万别生气，我深知您心地正直，一心都在为老百姓做出补偿啊！我个人私下给您转5000块钱，就当是答谢您的辛苦费。另外，往后您要是给我们平台介绍客源，我们给您
3成7成，您看这事儿可行？赵经理，你完全弄错了，我要举报你们，从来都不是为了钱财，我要举报你们，从来都不是为了钱财，你们靠着坑骗普通百姓赚取黑心钱财，本就该接受惩处。别说5000块，就算5万、50万，我也绝对不会妥协退让。今朝你可别给脸不要脸，我好言好语跟你商量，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平台在江城经营这么多年，不是白混的。你要是敢执意举报，我就让你在江城再也做不了家电维修，我让你以后连饭都吃不上。是吗？那我倒要试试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你们的后台势力硬，还是国法律法更硬。我跟你们讲，那个李军就是个骗子。什么？那个平台居然这么黑心？我上次找他们修洗衣机，谎称电机损坏，硬生生花了2000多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铁定是被骗了。家里冰箱不致命，他们张口压缩机报废要3000块，我嫌贵没修，后来找金师傅，仅花50块就彻底修好。原来我们都被骗了，这个平台真是太可恶了，专门坑我们这些不懂行的老人。大家以后可千万不要再找这个平台修家电了，以后家电坏了就找金师傅，金师傅人好技术好，收费还实惠，绝对不会坑咱们。对，张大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金师傅真的那么好吗？是啊，王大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上个月我家电视坏了，找他们维修，他们谎称主板坏掉要收2500块，我拿不出钱，他们直接把电视搬走，说给钱才肯还给我，我现在连电视都看不了了。什么黑心骗子太过分了，连王大妈这般老人都狠心欺骗。王大妈，你别着急，我现在就给金师傅打电话，让他帮你把电视要回来。喂，张阿姨，金师傅，不好了，王大妈也被那个平台骗了。别着急，张阿姨，王大妈就相信了，结果钱交了，电视也没拿到，正准备举报他们呢。那可怎么办啊？你让王大妈放心，我一定会帮她把电视要回来。不仅是王大妈的电视，所有被他们骗过的人的钱都会帮他们追回来的。太好了，金师傅，谢谢你。金师傅，这些都是真的？千真万确，他们的套路都是一样的，低价上门吸引客户，然后小病大修，靠换零件拿高额提成，轻则骗几千，重则骗几万。很多老人被骗了之后都不敢跟儿女说，只能自己默默吃哑巴亏。太过分了！我们之前就接到过不少这家平台的投诉，可受害者大多留存不下证据，加上他们行骗手段隐蔽，一直没法正式立案调查。这次你送来的证据太过完备，妥妥的铁证如山。金钊先生，谢谢你。如果不是你，还不知道有多少人会被他们坑害。不用谢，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事。我是市家电行业协会的义务监督员，打击行业乱象，维护消费者权益，本就是我的分内责任。好，你尽管放心，这件事我们必定彻查到底。前面干什么的？你就是金钊？我是。你们是谁？我们是谁不重要。赵总让我给你带个话，识相的就赶紧去市场监管局撤案，在出面声明之前所说全都是造谣，别怪我们哥几个对你不客气。不怎么个不客气法？打断你的腿，砸了你的破维修店，再不老实，我们就上门去找你老伴和孙女好好谈谈。我听说你孙女儿才上小学1年级，长得挺可爱的是吧？你敢动我的家人试试？哟，哈哈哈，还敢威胁我，老东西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不行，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这群流氓竟敢公然拦路欺负人！金师傅是好人，你们要是敢动他一根手指头，我们跟你们拼了！对，拼了，跟他们拼了！你们等着！金师傅，你有没有伤到你？我没事儿，谢谢大家。谢什么？你是为了我们才得罪这些坏人的，我们当然要保护你。以后谁敢欺负你，就是跟我们整个和平小区作对。我一直以为自己是一个人在战斗，没想到身后站着千千万万个被坑害过的老百姓，站着所有相信正义、坚守良心的人。刘科长，这是他们刚才威胁我的录音，他们不仅威胁我，还出言恐吓我的家人。我希望你们能尽快处理，不能再让他们继续危害社会了。金师傅，你放心，我们已经联系了警方，他们会派人保护你的安全。这些人简直是无法无天，我们一定会尽快把他们全部绳之以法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就说一个修家电的，怎么会这么好心去举报平台？现在的老人真是为老不尊，为了钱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我之前还找过他修电视，现在想想都后怕，幸亏没被他骗。然后收费那么便宜，原来是想先低价吸引客户，然后再讹诈。以后再也不找他修家电了，胡说八道，全都是胡说八道。金师傅是什么样的人，我们大家心里都有数。他在我们小区修了10几年家电，什么时候坑过我们1分钱？上次我被那个平台骗了3000块钱，是金师傅帮我追回了被骗的钱，还只收了我35块钱。刚才还有3个流氓在巷子口威胁金师傅要打断他的腿，要不是我们及时赶到，你们师傅就出事了。你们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对，张大姐说的对，我也被那个平台骗了，他们把我的电视搬走了，不给钱就不还给我。是金师傅帮我把电视要回来的，1分钱都没要我的。还有我。金师傅常年免费帮小区孤搭老人维修家电，分文不取，热心帮人。之前深夜冰箱突发故障，金师傅连夜上门抢修，只收取了基础上门费，从不漫天要价。金师傅特意把私人电话留给小区所有老人，承诺24小时随叫到，贴心守护街坊邻里。金师傅是好人，那些恶意抹黑他的人才是真正的骗子。
大家好，我是和平里小区的张桂兰。大家好，我是和平里小区的张桂兰。今天我要为一个好人作证，他叫金钊，是我们小区的家电维修师傅。那些说他是骗子的人，全都是在造谣。他们上门给我修空调，说是换了个电容，收了我480块钱。结果我后来才知道，根本就没坏，而且这个电容让5块钱就能买到。这群们敢欺负我妈，敢抹黑金师傅，敢用家人威胁一个62岁的老人，我让你们付出代价。有多远，只凭想象，如何丈量？我曾在胡同迷惘，都想回家，这个节目是你要，我就不要。用一身伤，连一枚勋章，前方层云叠嶂，遮不住我锐利的锋芒。你听啊，是呐喊才会响。这群人简直就是丧心病狂！经查实，该平台存在虚假宣传、恶意价格欺诈、无资质违规经营、雇佣黑恶势力恐吓威胁他人等多项严重违法行为，依法对涉事平台处以5000万元高额罚款，责令全面停业整顿，强制限期退还所有受害者全部被骗款换。金师傅，谢谢你！金师傅，谢谢你！如果不是你，我们这些老人还不知道要被那些骗子坑多久。你是我们的大恩人呐！不用谢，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事。我是一个修家电的，修好每一台家电是我的本分。恭喜你啊！这次你可是立了大功了。协会决定授予你江城最美手艺人的荣誉称号，还要给你发1万元的奖金。奖金就不用了，奖金就捐给协会的公益基金吧，用来帮助那些被坑骗的老人。金师傅，你真是……我代表所有的手艺人谢谢你。老金儿，你都42岁了，身体又不好，别这么拼命了。以前一天赚个180块就够了，现在钱也赚得多了，何必这么累自己呢？不行，这些人都是冲着我来的，都是被黑心平台坑过的人，他们相信我，我不能让他们失望。再说，我多修一台，就少一个人被骗子坑过。唉，上门费还是30块钱，电容5块，保险丝2块，水管10块。金师傅，你收费太便宜了，现在什么都涨价了，你也该涨价了。我开这个维修店不是为了赚大钱，我只是想给大家一个放心的地方修家电。我要是涨价了，那些收入低的老人就修不起家电了。金师傅，谢谢你。这个世界上要是多几个像你这样的人就好了，好用大哥，你签我了。这些都是大家的心意，我收下。钱和贵重东西绝对不能要。今儿师傅您考虑考虑吧，您现在这么火，只要您开直播，保证您1年就能赚几百万，比您修一辈子家电赚的都多。我也不会当什么代言人，一旦沾了钱，心就容易变。我要是天天想着怎么赚流量，怎么打赏，就再也静不下心来修家电了。请问您是金钊师傅吗？我是。你家电坏了？不是，我是来拜师的，我想跟您学修家电。现在学这个不赚钱还辛苦，很多年轻人都不愿意干这个。我知道，我叫李明，刚从大学毕业，学的是电子工程专业，从小就喜欢拆东西，研究家电。我一直想当一个家电维修师傅，但是我找了很多师傅，他们要么只想着赚钱，要么根本就不教真本事。直到我看到了您的事迹，我才知道原来还有像您这样真正有良心的手艺人。我想跟您学，不仅学手艺，更学做人。我想成为像您一样的人。学修家电很苦的，每天都要和油污、灰尘打交道，夏天热，冬天冷，而且赚不到大钱，一辈子可能都发不了财。你真的想好了吗？我想好了，我不怕苦，也不怕累，我也不想发大财，我只想像您一样，凭自己的手艺吃饭，凭自己的良心做事。我想让更多的人不再被黑心的维修平台坑骗。好，我收你这个徒弟。好，我收你这个徒弟。真的吗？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。既然你拜我为师，就要守我的规矩。师傅您说，我一定守。我的规矩只有3条：第一，手艺是根，必须把技术学扎实，不能糊弄客户，能修的就修，不能修的才换。第二，良心是本，绝对不能坑蒙拐骗，不能小病大修，不能乱要价，1分钱都不能多收。第三，助人为乐，遇到孤寡老人、残疾人、困难家庭，能免费的就免费，能少收的就少收。这3条你能做到吗？能，师傅，我向您保证，我一定做到。如果我做不到，您随时可以把我赶走。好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金钊的徒弟了。在和谁主宰？
师傅，麻烦帮我看看这个收音机，这是我老伴儿留给我的唯一遗物。奶奶，只是一个小零件坏了，换一个只要2块钱。我只有这么多了。奶奶，没事，这个我免费给您修。太感谢你了，太感谢你了。做得好，我们秀才是我今朝的徒弟。世人记住，很多时候一个小小的家电承载着别人一辈子的回忆。一共是120块。小李，谢谢你啊！你们怎么来了？师傅，生日快乐！你们怎么来了？师傅，生日快乐！谢谢您教我手艺，更教我做人。我一定会记住您的话，一辈子坚守手艺人的底线。这个送给你，这是我师傅当年送给我的，他跟着我一辈子了，见证了我修过的每一台家电。现在我把它传给你，希望你能把这门手艺还有这份初心一代代传下去。师傅您放心，我一定会的，我会让更多的人知道，这个世界上还有凭良心做事的手艺人。在这个物欲横流的时代，总有一些人在默默地坚守着什么，他们用自己的一生守护着手艺人的底线，守护着这个世界最后的温暖和善良。